这首歌比较轻松一点，好不好？所以我欢迎现场所有的队友一起站起来哦，跟着我们的音乐还有 Uniqlo 一起来胜利出击 ，Come on！ 掌声鼓励一下。好，跟大家介绍一个好物，好不好 ？Uniqlo 的凉感巾，你觉得热的话，就把它贴在身上 ，OK 吗？让 Uniqlo 帮你乘凉，好不好 ？OK， 这凉感巾啊，真的会凉，真的会凉，好不好 ？OK， 如果有需要的，等下可以利用时间到商品部来购买。OK， 大家一起来哦。 跟着音乐节奏来给潘杰凯加油！